大家好，我是赵医生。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位胆结石患者。这个患者啊，通过2个多月的治疗，那胆结石啊，由12×9毫米变为呢7×6毫米。我们一同呢来看一看这个患者手诊的时候，右上腹呢时有闷痛、口苦，症状不是特别明显。在身体大检查的时候呢，发现有结石。当时的诊断内容呢是胆囊形态大小正常啊，双毛槽，胆囊内呢见多个啊团状呢腔回声，较大的我们看一看啊。较大的是12×9毫米啊，后方呢伴生影随体位改变而移动啊。当时呢，这个检查报告单是这么个情况。经过2个月治疗，那复查显示呢，胆囊形态大小正常，双胞槽啊，胆囊内啊见多个呢团状腔回声。较大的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啊，其中一个较大的大小是7毫米×6毫米啊，后方呢伴生影随体位改变而移动。那这个结石呢小了有将近一半。而且呢，隐痛、口苦症状呢全部消失。现在患者改为代茶饮，还继续调理。其实我们每天接诊大量的胆结石患者，那么在治疗过程中，绝大部分呢不但症状解除，而且结石呢都有不同程度的缩小。很多结石小的患者呢，通过一段时间治疗啊，在复查时呢，结石已经消失不见。所以说得了结石不要等啊，如果你等它长得太大了，或者出现肌腹症的时候呢，到那个时候你只能手术割胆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话题呢就讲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